在上期视频的结尾，我说要在这期视频里做一个世界毁灭者 Plus， 这不就来了吗？毁灭者 Pro 版用的是红色激光，既然是 Plus， 那就整点不一样了啊！在我的摸索之中找到了一个和磁力相关的部件，嘿，超强的引力控制器，开启后可以把周围的物品吸过来。还有另外一项神器过载器，过载器啊会给链接在那边的部件增强，我感觉很适合制作世界毁灭者 Plus。先制作行走的底部，采用履带移动，在框架的周围进行延长。 紧接着继续往正前方进行加长，加上我们的过载器，然后在过载器的上方呢放上我们的引力控制器，复制粘贴，持续增强机器的工作元件，然后在两边增添几组轮子，让移动更加可靠。开始我们的破坏。哇，吸力实在是太强了，都把自己吸上去了，加上固定器，不会像刚才那样起飞了。 接下来是粉丝投稿啊，在上期视频发出之后，已经有很多粉丝给我发了很多不错的机器。首先是机器人瓦力，看起来人畜无害的，它就是人畜无害，除了可爱就是可爱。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瓦力啊，首先是可动性啊，操控性很强，脚上的轮子呢可以做到十分的灵活，手也是可以动的，眼睛也做到了很好的可动性，和电影中的瓦力一样，非常的可爱，挑眉垂眼，身边的小背包也可以放下来啊，这点非常不错，满分10分我可以给10分啊，因为我喜欢瓦力。 来下一个啊！有人呢也用红色激光做了一个大杀器，说什么一定比我做的强10倍，说什么呢？我大老师是谁？要写的大杀器能秒杀我，能把我的世界毁灭者秒了，我当成。这外观看上去和球一样，威力可以做得这么大，一瞬间就把建筑物蒸发了。 强，实在是太强了，那我们直接跳过吧。下一个作品是 Mark II， 这名字和钢铁侠的装甲代号一样啊，应该是做出来第2次作品。让我们瞧一瞧这样的名称究竟是什么样的作品呢？好家伙，战斗机，这长得一看就很有攻击性啊！机上有这么多的枪炮，一定很强。我们先来操控一下。哦，真的飞起来了，来尝试一下武器。 很棒，虽然杀伤力不如前面的大杀器，但是飞起来，哪个男孩子不想驾驶自己的飞机在空中自由翱翔呢？看我驾驶这辆飞机来自高难度的降落。Green light。投稿了3个，瓦力是我最喜欢的。在视频最后呢，感谢各位的投稿，有什么好的想法可以在评论区讨论一下，下一期或许可以造出来了。那不要到这里，我是大老师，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